你是方将军，打败东罗的那个方将军。 娘娘，嗯，凤将军求见，快请快请，以后他来啊就不必同胞了。是。瑞妃，我可是首月来看你了，你真好，说话算话，快坐快坐。魔方锁，对啊，你也认得？娘娘，嗯，这锁是何处得来的？我家小金做的。小金。 小金，你认得我家小金？风将军，你是风将军，打败东罗的那个风将军。小金，你从东罗到丰都，是随蕊妃来的。你不是行走江湖吗？行走江湖只是小金的梦想。你既然可以是将军，那我也可以是侍女。 这就是真实与梦想的区别。小金，你认得封将军啊？奴婢小金，拜见金国大将军。先前不知将军身份，若有冒犯，还请见谅。小金，你我之间哪有冒犯？何须多礼？以前瞒着你，是我不对。 但当初是爹爹不让说。小金，无论如何，我们的友谊没有变的。将军或许没变，但是小金变了。小金告退。 你们俩，娘娘，他是我儿时的好友。